那个节目里喝醉不？啊，我不饿。那节目你赶紧坐呗。啊，不困的。咋的了？哎呀，没事。呀，他妈呢？谁到上哪儿溜达去了吧？哎，那个小雨啊，你把这个待会儿。给妈。那我就先收了。啊，那没啥事，我就先回去了啊。哎，姐夫，你大老远来的，咋的得穿饭走啊？还吃饭吗？那咋的也得吃一口啊。啊，那吃一口。姐夫，这天那么热，出这些汗呢。那个，你俩待一会儿，我整饭去。这小心呐，你多大来着？我都忘了。我1.7米，差点。我问你多大，没问你多高。啊，我39的。39的？啥玩意儿39的？你不问我多大脚吗？啊，我天哪，你39脚啊？啊，咋的？那长大啥法？啊，大点好，大点稳呢。我还想跟你说个事儿。哎，不用说嘛，我同意嘛。我还没说啥事儿呢，你同意啥？哎，其实吧，我早就想跟你说，我跟你姐呀，就像亲姐弟似的，根本呢就没有感情。这个呀，我早就看出来了，我就想跟你说你爸的事儿。啊？我爸咋的了？我告诉你。啊？不可能！你咋都不信呢？不信你问问我姐。谁我也不用问，我爸呀，不是那人。啥不是那人呢？那天我上京去，都给我灌倒了。那，就你这大坨，我爸能把你灌倒啊？那你能和我爸能喝我买来回？谁说喝酒来的？你不信，你不信你跟我整。哎，瞅这么半天了还瞅啥呀？逗你当大小队长？那咋的？那我当不了啊。那宝莹呢？下去了吗？那幽默啥呀？那不干挺好的吗？那干的好不好你心里没数啊？那个没有我啥事儿啊，我都管整账，别的我啥也不管啊。今儿我来啊，就跟你说那账事儿的呢，那也忒乱套了，那赶紧整整啊。那个明儿啊，这你刚上来，你不知道这里规矩，知道我得给你好好说说。那这还有啥说的呀？你一个会计，那你该整账整账呗。哼，你别看我一个小会计啊，那我可有实权。你有啥实权？经理对上这几个人那点事儿，我可都知道。哎，你老实点啊。哼，你可别忘了啊，你那账可都从我手上过呀。你再跟我动手动脚不行啊。行，照你自个儿整吧，不叫我呀，三天你就下。我都不信了呢，没有你那臭棋子儿，我还做不了桃子糕呢。哼，没有我呀，你真的啥也办不成。慢点，哎呀，你看着，一会儿你在外边猫着，我进去。
你看你爸咋原形毕露的。我喝水了，这水可甜了。今儿这个样，我倒看看我爸呀到底是啥人。这水咋不甜呢？那一个洋井水，它能甜哪儿去了？一会儿我就该迷糊了啊。那年纪轻轻的总迷糊啥呀？不迷糊呢。小金呢？给你姐求啥呀呢？啊，那个，我姐说求一件衣服。那个贵你呢，你给她求去吧。谁咋回事呢？下手了。我觉着我爸呀不是那人嘛，真没啥话说。这咋还不迷糊呢？他手好呢？啊，那我回去了。你要干啥？大姨夫，你想干点啥呀？那个，你妈不是有病的吗？把这个拿来给你妈看病。啊，给钱呢？不干别的。你这孩子这咋的呢？装着吧。咋还给我整懵了呢？你说你那年轻人现在啊，一天总胡八嘟的，加去吧。这还给我整懵了呢。上回我是做梦呢。就你们这黄种鸭还没退呢，还跟我这老家巧斗呢。这一天呢，我都说我爸不是那人吗？这赶紧走，别让我爸看了。不对呀，那跟上回不一样啊。那水喝没喝呀？喝了。迷糊没有啊？我晃半天也没迷糊。我就说吧，我爸他不是那人，你还非得说是。那我上回做梦啊。那我爸这些年对你家里多好啊。走吧。哎呀，哈，谁呀？小雪，我，你跑我们家房上蹲着干啥呀？我听说你回来了，来看看你呀。
你看我干啥呀？你赶紧找，别让我妈看见。你不知道我多想你啊。